大卫，慢性咳嗽是看胸腔内科啦，胃逆流导致那个咳嗽的是看胃科，感冒、喉咙痛这种是看那个耳鼻喉科。没有胶，忘了胶。好，哇塞！台湾现在物价确实很高，就这一碗哦，11块人民币。这是刚刚手冲的咖啡啊，要拿这个碗准备泡一点牛奶喝。今天是好威从北京回来到台湾的第12天啊，今天呢要跟奶奶还有二叔去南投医院啊去做一下健康检查，检查一下我的那个呼吸道啊，看下气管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啊。我泡一包牛奶。你较大电视啊，就无要紧啦。哦。我若插几个电视啊。较两卡就会使啊吧？你安尼摇到安尼三卡无要紧啦，三卡嘛无真济啦。袂啦袂啦，一只卡就创。无啊，付会甜无？无啦，迄拢无甜啦。咱一卡都有够吧？敢会伤济？你啦，你卡一边就会使啦，你著规个拢甲掀起来，你掀一边尔尔。什么意思？你砍一边就会使掀一边尔，你个。哦，安尼晓。嘿啊，你著安尼开音嘞。好啦，我较含慢啦。芝麻粉、牛奶粉拌一拌。哇塞！我刚弄那个芝麻粉的时候手被割到了。哇！较紧诶，莫搁讲话啊嘿。好啦，莫搁讲话啦。啊，浓缩起来你对恁二姐见过啦嘿。好啊，啉啉的就好啊。你本只来我锁匙插，你甲锁咧就好啊。阿妈叫我锁门啊。管理哦。我知影，我知影。好。你怎样行哦？我甲你讲，你头到遮就爱无嘛，抽牌啊。抽牌啊，我咧。你啊。啊你咧？阮直接来，阮直接在阮倒摊咧。你直接抽无嘛牌啊？好啊，我去问一下。啊你你有抽？你爱抽无？我毋免啦，你即摆就爱拍你了。阮老拍阮抽的，阮咧老人嘛真紧啦。哦。我讲我耳仔听这后尾，我对你去看卖者。大卫。你是毋是嘛爱抽者？高龄的80岁这。健保卡，我健保卡。你有健保卡，伊较会互你晓。阮耳朵啊号码你个，加。爱二老人的嘿。哦，二老人的。嘿，你甲二老人的。这个。啊。好啊。那我不管你了啊，好，拜拜。刚带我奶奶到那个抽血的地方，然后她自己取到她自己的那个抽血高龄抽血号码牌。我应该是看那个胸腔吧，应该是看胸腔内科。我刚上网看了一下，说那种慢性咳嗽是看胸腔内科了啊。你如果是说胃逆流导致那个咳嗽的是看胃科，然后如果是感冒、喉咙痛这种是看那个耳鼻喉科。都没有来过。没有来过，对。好，谢谢。如果需要接受通知你的话，可以同意吗？可以啊，好啊。接 A 型矫正吃药会过敏吗？不会过敏。医师他8点半才开始看，你会再出去吗？不会。病历在吗？把你带过去给护士哦。哦，我自己拿病历过去啊。直接交给他们了。好，这在哪里？楼上吗？这边1楼左转最后一间。1楼左转最后一间。好，谢谢。应该是这里。内科，1楼左转最后一间。家庭医学、心脏血管、胸腔内科，1201啊。等一下来这边看。
1201这边报道，是沈医师啊，开的号是6号啊，沈医师是8点半开始来上班啊，所以我得等一会儿，等一下，我去找一下我阿嬷在哪里。哇，台湾人现在果然很喜欢喝咖啡啊，现在还有 CT 咖啡智能机啊。这是我的病历本啊，是在南投医院的。以前有来过这里啊，但是都是跟老人一起来的，从来没有自己在这边挂过号。我发现就是台湾这边看病跟大陆这边看病有一点不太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像是我们这种病历本，在大陆这边的话，好像都是你自己带在身上，然后你去医院你拿给他看啊，可能是因为大陆很大吧。啊，台湾的话基本上都是寄存在各个医院的，所以每到一个新的医院，没有挂过号、没有看过病的医院，他们都得问你说啊，你又没有来过啊，那给我们填一下什么病历本等等的啊。我只是不是阴阳怪气啊，我只是换个这种别人的说法。好，去找一下阿嬷。刚刚那个抽血的地方没有看到我阿嬷，我猜是在2楼啊，因为他们今天出门的时候就说什么要先去1楼，再去2楼，高级检查中心。后面是感染室、办公室、主计室、放射科。我感觉南投的老龄化还蛮严重的啊，抽血的那一块，哇塞，全都是银发族啊，就年轻的很少，看到基本上都是银发族。你平常时来甲检查到的差不多几点？你若是3个月做一届检查，拢会到几点？你拢真歹讲啦，在边啊？那较紧的咧，1点钟。真恶的啦！我想讲，恁讲要来2楼，我就走入来进来底看，谁一个拢无看人。好。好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这间排了了，我要去对排。你等来啊？哦，这间结束你就好等去啊，是吧？系啊。就是你平常时做紧啊，了就等2节对无？系啊，我较紧啊，恁就较有啊，恁这抽的，现就是要搁真久咧啦吼。嘿。啊，搁起来的是伊嘛爱做超音波咯。伊做的甲你做的同款的吗？嘿，共医生的啦。恁两个母仔囝共一个医生。阿姨慢点，我证明者，这个嘛是恁的家属嘛。伊伫即摆咧楼骹。伊要未听过。所以伊会另外过来投单就对啊啦。啊，但是伊吼，伊迄抽的要足久。要紧，阿姨起来先较投单就好啊。对我啦。阿伯，我叫你，我确定一下，你们两个做伙哈。好，好，我跟伊去啊。哦，再见。无你若超过还搁慢步。好了，我时间到了啊，现在是8点32分，然后阿嬷说那个我差不多该下去排队了，要不然如果是超过那个号的话，还要在后面再加5了，再加5。哇，还好我先下来了，因为现在已经排到5号了。门诊门口这边贴的哦，就是没有办法拍照录音啊，我等一下就进去就关掉了。没有交了，刚刚在这边量血压啊，11367。好了，盖医生遐去啊好。以前啊量血压都是量完抽一张单子拿进去，现在都不用，直接联网。啊？你也未啊？等下啊，你好啊，是吧？阮好啊，阮。啊，二节嘞？你这也未叫传播了。我去头前等。去下。好，又走回来了啊。等叫我。医生是跟我讲说我有没有什么问题啊？我就说从小咳到大。从小咳到大，他说有可能是个人体质的问题，然后他就拿那个听诊器听一下这里，听一下这里，再听一下背后，他就说你去照一下片子啊，如果是没什么事情的话，那就去适应它就好了。或者是说，可是我家人会担心我啊，会觉得我一直咳，是不是以后会有什么气喘啊？还是说，他说，你就先去照片子，照完片子再说。柯世光，你好。照胸部是在这里吗？我已经好了，是不是？那你们就先回去了。啊，不用管我。那你们就先回去，阿嬷在楼下等你。31是不是你这边呢？哦，谢谢，马上到了。前面是30号，我是31，速度蛮快的，拍完胸片了，大概花了3分钟左右吧，就2分钟左右是排队，好，一进去就拍一下，砰就好了，出来。现在再回去那个
诊疗室哦，我感觉这个医生看起来很平淡，他应该不会给我开药什么的，感觉今天就是来检查看看而已啊。拍完拍好了，陈俊豪。刚刚进去之后，他看了一下我的胸片，说我的这个肺没什么事啊。然后他就问我说，是不是长辈要你来看的？我说对。他说这个是个人体质的问题啦，反正照肺也拍不出来。然后又觉得喉咙这边有异物感的话呢，就多喝水。我有需要的话，可以开一点止咳化痰的那个成分给我。然后就问他说，你们这里是中医还是西医？他就说西医啊。你是多久没回来台湾了？弄个处方针，然后等下去拿个药，我就可以滚蛋了。拍肺啊，肺拍了很多次了，都没什么事，但是就是咳嗽，真的很靠北。他说这是个人体质啊，都已经来检查了，让长辈不要担心啊，这是重点。缴费是要取号码牌啊，缴费要取号码牌啊。像是在大陆那边就比较智能一点啊，大陆就是卡插进去，然后就可以缴钱了，这个还要排队。比较麻烦，还有5个窗口，所以速度应该还蛮快的、啊。330啊，速度很快啊。抽号码牌排到自己队，不到5分钟。要的窗口这边排了好多人，全部的人都是在等啊。我不知道该怎么等，我去问一下这附近的志工啊，看一下他们这个应该怎么等，是不是要先取号码牌，还是怎么回事啊？就萌姐。我即摆已经看了拿不了钱啊。有号码，刚去提药啊，得。看管定的号码去提就对啦。你可以慢一点去拿也没关系，过号也没关系。只要过了那个数字的前面的都好了。哦。对嘛？现在141呀。哦，所以141，等到我这个数到了之后，过了也就可以拿了，是吧？也就可以了。好，谢谢。过了也没关系啊。好，看你要做什么，你去做。哦，去吃东西好了。好。再来拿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啊。人真好啊。我现在已经走出医院了啊，那也不是因为我拿到药了。一开始刚拿到这个单子的时候，我是204嘛，然后他那时候是141，有60几个号。好，在外面搞了老半天，出来呢20号，所以现在打算出来外面走一走、逛一逛啊。目前是在那个南阳路跟复兴路的交叉口这边啊。医院里面卖的是全家便利商店嘛，全家便利商店价格比较高一点反正等都得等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我就去附近的全联啊。全联的话有点像是小批发的那种感觉，去全联买个饮料喝啊。500米就到了5、6分钟，走到旁边这个全联福利中心去看一下要喝什么啊。刚刚站在这个方便面这边想了好久，2、3分钟，因为一直要住在南投嘛，我想说要不要买一点方便面，晚上肚子饿的时候能吃。但这个也不贵，是吧？麻油鸡汤面66，一直在跟自己内心做拔河。最近是要控碳水可是这个又很诱人。要不我们试一下麻油鸡汤面，可以吧？算了。原本按这个视频开始的时候，想说，你看我战胜自己了，就想战胜自己有那么容易吗？好，接下来再随便拿个饮料就走了。奥利多水吧，这个在大陆比较少，就喝这个。谢谢。到现在没有油饭，今晚有油饭不？那我要1份油饭。小的就好了。内用。前段时间我拍那个档阿 V 沟有没有？然后这次呢来拍一下这个油饭台湾的油饭，味道也不错。那好，谢谢。小的油饭，这个是放那个免洗块的。
的那个袋子，像是这个就在大陆就比较少见。这个油饭啊，就有点像是那个当阿 B 锅有没有？它里面还有炒那个香菇，这是姜，还有这个是鱿鱼。好，哇塞，台湾现在物价确实很高，就这一碗那种11块人民币，差不多快12了。台湾人就很喜欢吃这种香菇啊。油饭，吃这个油饭也不能一次性吃太多，因为没有那么好消化。糯米嘛，就一口吃掉了。老板。谢谢，50块钱站然后吃这个油饭，小贵，可能我得生活一段时间去适应它吧，再去吃更贵的东西，才知道它到底是贵不贵啊。进来医院啊，去拿药，应该出来了吧？不至于那么久吧？刚出去没溜达那么久了。到了没？哎，括号那么多了，现在242了。你好，好了是吧？好，谢谢。拿到药了啊，拿了2个药包啊，一个是这个咳嗽的啊，然后另外一个这个是化痰的啊，意思给我开一下而已。OK， 现在时间是10点20分啊，刚还是大意嘛，吃了个油饭，费了点时间啊。好，现在11点21分，准备走路去这里。